双车耐久第5季的一次正式汇报，这是我们双车耐久拆解测试第5季2辆车进入了耐久测试阶段里头的第一次正式汇报。那么2个车的表现呢是1万公里，2个车在我们的耐久测试中，在前1万公里遇到了什么情况？那么今天大家会知道这个结果。咱们先说7658 Plus 鲲鹏一家这辆车在前1万公里遇到的情况。那么我们是表显2000公里多一点时候的进入了耐久测试。其实前1万公里呢，我们有8000公里是耐久测试的路况。那么这里头它所遇到的最主要的一些情况，以及我们工程师的汇报中呢，最多的是异响这样的一个汇报。那么其中在5455公里的时候呢，记录了一个转向机的异响；在6879公里的时候呢，记录了一个天窗的异响；在6939公里的时候呢，有这个后部的异响；以及7176公里的时候有重比例10度的底盘异响；9345公里的时候的驾驶员座椅的异响。那么这里头有一个发动机启动时候的异响呢，是在5540公里的时候记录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当时视频的样子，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是在启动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异响。到目前为止呢，还没有记录一些其他的故障的发生。那么异响这个问题呢，我们是不是有持续的发展呢？我们在后续的耐久测试中呢会持续关注。长安 UNI-K ID 在前1万公里最主要我们报道的问题呢，其实也是异响。其中对于车辆后部的异响呢，我们实验工程师做了2次记录，一次是在6275公里，还有一次是在6789公里，这都是后部异响。但是呢，这辆车呢有一个情况，我们觉得要单拎出来给大家汇报，就是关于刹车盘片的异响。这个异响发生的比较早，那个后来呢还发生了这个盘片的一些异常磨损与更换。那么它最早发生是出现在6000公里的时候，我们就听到了前部的刹车系统的一个响动。那时候不能判断是盘片的异响。到了8000到9000公里的时候呢，这个异响加重。然后我们的实验工程师呢，在9640公里的时候呢，发现2个前刹车片呢已经磨损到了限位，然后必须要更换了，而且这时候也发现刹车盘上面有被磨损出来的这个深的槽，那么刹车盘也要更换。所以在这种情况呢，这车辆必须得返4S店进行维修了。其中呢，刹车片呢我们自费进行了更换，那么花了是638块钱。那么刹车盘呢，我们进行了索赔。所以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况。这里头其实我觉得值得咱们注意啊，就是这里头可能会引申一个话题，就是经常说到这时候呢，很多人会说你们这驾驶过程中是不是那所谓的暴力驾驶？客观的讲呢，耐久测试确实对于车辆的压力比较大，尤其对于底盘的压力比较大，是比较费刹车盘片。但是这件事儿呢，得要做横向比较，因为我们已经做了5年的双耐久拆解测试，以前这个刹车盘片的过度磨损、异常磨损呢，有发生早的，但没有这么早的。最早我们见过的刹车片的异常磨损呢，有发生在1万到2万公里时候的，比如说以前的宝马的5系。迈腾以及雅阁出现过1万5到2万公里的刹车片的偏磨。那我们真正见到刹车片磨完的情况啊，最早出现到3-4万公里啊。像这个刹车盘片的异常磨损以及刹车片在1万公里以内就磨完的话，这个还是第一次，这确实太早了。另外一个呢，我们觉得也值得提出来，就是我们觉得这个过程中，长安 UNI-K IDD 这个车呢，在刹车盘片的异常磨损之后，它其实是没有提示功能的，既没有这种电子提示，也没有这种机械限位提示。这就造成了一件事儿呢，就是如果是普通消费者的话，其实你很难察觉它的异常磨损，而且呢，还有可能是因为你察觉不够早，甚至会发生刹车盘的磨损。刹车片如果磨完之后呢，它就会磨刹车盘，两个就会硬碰硬的磨。然后其实如果你很早的有报警，很早能知道的话，其实不会让刹车盘有损失。那么这个呢，因为它没有报警，因为它没有提示，那么就造成了刹车盘的异常磨损以及相应的索赔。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不应该的，因为毕竟长安 UNI-K IDD 这款车它不便宜，它是20万级别的车型，在长安体系里头它也是旗舰类的产品了，对于长安其他产品来说也不算便宜。所以呢，像这样一款车的话，加一个相应的提示机构啊，甭管是机械的还是电的，我觉得还是有必要的。另外一个呢，我们对于这个长安 UNI-K IDD 的这个卡钳外面那个罩呢，我们有一个小的建议，我觉得是不是应该可以优化一下？因为那个感觉呢，它是很漂亮，是一个橙色的一个装饰罩，但是它影响我们对于刹车盘片的状况的一个了解，就是它太挡了，很难看到刹车盘片的这个磨损情况。另外一个呢，关于过度磨损，其实还有一个引申的话题，就是像去年双车耐久的时候呢，我们是测试了2款电动车，那2款电动车全过程中
刹车盘片都没换，原因就是因为它整个刹车系统里头能量回收所占的比例比较高，它很多时候是不用物理刹车的，不用刹车盘片的，它靠电机拖曳制动，所以新能源车是比较省刹车盘片的，这是我们以往的认知。所以呢，长安 UNI-K IDD 这款车型啊，它毕竟是一款插电混动车型，而且它有这个动能回收系统，就意味着它有电机拖曳制动。那为什么有电机拖曳制动的这样的车型，这个刹车盘片还会有异常磨损，而且磨得这么早呢？我觉得这个值得长安的工程师呢进行相应的研究啊，看是不是可以进行相应的优化。在前1万公里里头，两款车的维修保养情况是什么样呢？是这样，因为两款车的首保都是免费首保，都是5000公里。那么在之后呢，奇瑞的瑞虎8 Plus 鲲鹏 E+ 这车是5000一保，所以我们在前1万公里的时候呢，我们去了 4S 店呢进行第2次保养。第2次保养就是换了机油机滤，花了450块钱。长安 UNI-K IDD 呢，它的第2次保养呢，它是每1万公里一保，所以我们首保之后呢，下次保养是15000，所以我们在前1万公里的时候呢，还没有去自己花钱去做维修保养，所以在下次汇报中呢，我们会给大家汇报这个钱花费以及换的项目。那么大概情况是这样，而且在这个过程中呢，有一个要跟大家汇报的，按照我们传统的测试方法呢，就是在我们车辆进入耐久测试的之前，我们会把它的原配胎给拆下来，然后进行保留。我们会换上2款供应商提供的轮胎，第一款是倍耐力的森特拉托 P8 OC 的，就是4季胎，另外一款呢是马牌提供的 UC6 SUV 轮胎。2款轮胎的规格都是跟原厂规格是一样的。我们保留的原厂轮胎呢，那么会在我们整个耐久测试结束之后呢，会把它重新换上。这个主要是为了让我们在这个耐久测试之后的那个性能测试能够最小的控制这个变量，就是轮胎这个变量，就是让我们原配胎呢在这个过程中不被磨损，之后会把原厂轮胎换回来。那么以上呢就是我们这次的双车10万公里第5季的1万公里正式汇报的内容。大家能看到啊，这次汇报内容其实并不多，那么能拿出来值得说的或者延展的地方也不多。其实这是一个好事啊，说明2个车在这个前1万公里的时候，至少是挺过了这个前1万公里的测试。这超出了我们预期，至少超出了我们之前前2000公里的日常体会中所碰到那些情况。我们可能觉得，如果真的上强化道路的话，情况会不妙。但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发生什么重要的故障或者是这个问题。那么，当然我们的这个整个强化道路测试呢，等于刚刚开始啊，刚完成了1/4。那么未来呢，我们还会持续关注2款车的，比如说异响会不会有进一步的发展啊，以及呢其他的故障的情况会不会在什么时候出现。那么感谢大家的关注，那我们下期内容再见。